一个做了20多年临床的宠物医生啊，我没有什么华丽的词，每天我就拿咱们医院里遇到这些病例，用着经验来教着咱们啊，在家里处理毛孩子遇到一些常见问题。今天咱说猫咪的打喷嚏、流鼻涕，那其实它跟人的跟流感差不多。哎，人是感冒了是要吃流感的药、消炎药辅助的，那到了它身上怎么就消炎药就往里灌？你说是不是？可能吗？那还有的人，我要滴鼻子，滴鼻子的作用是什么？是去收缩一下血管，减少分泌物，它能从根上去给它把病毒清理了去。小猫说可能吗？咱们对于猫咪来说，常用的是口服液，首先它要抗病毒，然后起到咱人一个感冒药都修复呼吸道黏膜，减少这分泌物，减少打喷嚏、流鼻涕的情况。那有炎症的时候肯定要加上消炎的，这时候消炎是辅助用的。有鼻涕干什么？它自己能消失吗？不会。人能擤鼻涕，猫不会。所以说要教着咱们还要去冲啊，要把它冲出来不就行了吗？不要再去按这些消炎药去喂、滴鼻子去滴，几天简单抑制住，再过几天又犯了，反反复复没完没了，来找我就是哎呀老王啊，我吃了这些药，吃了那些药不管用啊，它能管用吗？这样明白了吧？小崽儿这么小个体格子，它不经折腾的，不要再去折腾猫了。